冬天冷风一吹，很多人呢又开始流鼻涕、打喷嚏，晚上也鼻塞的难受。这个到底是感冒闹的，还是过敏性鼻炎惹的祸呢？一个视频教会大家怎么鉴别。其实感冒和鼻炎的鉴别并不难。先说感冒，它一般是鼻病毒感染我们的上呼吸道引起的，多数时候是清鼻涕。因为鼻病毒的毒力很弱，所以一般1周左右病就自己好了，属于是自限性的疾病。但是过敏性鼻炎就不太一样了，它跟细菌病毒是完全没有关系的，是人体免疫系统出现了紊乱，自己去攻击自己的鼻黏膜导致的。在早期，它的症状会跟感冒有点像，可能也是流鼻涕，但是因为混杂着过敏因素，所以呢，它还常常伴有打喷嚏、嗓子痒的感觉。另外还有一个区分点是，鼻炎不会像感冒那样能自己好，往往会迁延不愈，在换季、受冷风、油烟刺激的时候，更容易反复加重。明白了原理，治疗就很简单了呀。对于自限性的感冒，休息最为重要，放下手头工作，好好睡觉，抵抗力上去了，病也就好得快了。如果鼻涕变成了黄色带脓，这种呢多半是合并了细菌感染，可以增加一些抗生素，比如头孢类的头孢克洛，能覆盖大多数的呼吸道菌株。而过敏性鼻炎的治疗呢，则是一个持久战，一方面得防止接触一切可能的过敏源，像换几天天冷的时候记得戴好口罩。另一方面呢，就得规范用药。指南一线推荐的呢是有2大类，一类是鼻用抗组胺药，像淡卓司汀、佐卡巴斯汀，它更擅长减轻打喷嚏、鼻痒之类的过敏症状。另一类是鼻用激素，比如氟替卡松，它的作用呢主要是抑制鼻腔内的炎症反应，来减轻鼻塞、流鼻涕的症状。现在还有2种成分的混合制剂，比如淡卓司汀、氟替卡松，特别适合单用一种药效果不理想，或者是像一些常年性或者症状反复发作的鼻炎，无论是抗炎还是抗过敏，都会比单用效果好，会更迅速阻断炎症反应。另外要特别提醒的是，鼻炎因为拖拖拉拉不容易好，所以不建议症状一减轻就自己停药了。具体怎么治，治多久，一定要请耳鼻喉医生来评估。很多的老鼻炎都是被自己不按医嘱用药生生拖出来的。最后呢，希望大家都能呵护好健康，在这个冬天拥有一个清爽通畅的鼻子。